最近我发现了一个超好玩的智慧电子徽章，这款 Divu Emodo 让你随时把喜欢的照片、动态 GIF 甚至10秒短影片通通带着走。内建超大空间，能存7000多张照片或者是300多段影片。1.8寸60赫兹弧面触控萤幕，手感超顺畅。搭配官方 App， 除了能自己编辑创作，还有海量玩家社群图库免费下载，甚至支援双击快速互传。出门别背包，随心换图。回到家放上桌面支架，又能秒变动态相框、番茄钟、分贝计或积分板，文法真的超多。原厂保过1年，点击资讯栏了解更多有趣科技小物吧。